小杰他们终于战胜海上风暴，来到戒备岛上开始第四场考试。在第四场考试中，考生们需要化身猎人和猎物，要拿到其他考生的号码牌，积攒六个积分才能通过。小杰抽到的号码是44号西索，于是为了能成功夺下西索的号码牌，小杰特意在树林里给自己做特训，尤其是在他看到鲍库尔果断机警的狩猎之后，更加明白了想成为一个猎人他需要学的还很多。不过螳螂捕蝉黄雀在后，葛雷塔也已经在旁边准备狩猎小杰多时了。小杰用钓竿抓天空的飞鸟，当他练得满手都是血泡的时候，他终于可以达到指哪打哪百发百中的程度。接下来就是如何寻找西索了。小杰正有些不知道怎么办才好的时候，就发现有几只血红的蝴蝶正围着自己的手不停地飞，想必这些蝴蝶是被手上的血泡的血腥气吸引来的。小杰忽然想到西索之前身旁也跟着血蝴蝶，难道他也受伤了吗？那这些蝴蝶或许就能帮自己找到西索了。小杰于是就将蝴蝶用细绳绑着，让他们在前面带路。蝴蝶飞飞停停，突然朝前冲了过去，小杰赶紧扒开草丛一看，原来是被鲍库尔毒晕的那个考生，现在还在地上趴着呢。小杰赶紧将他扶到大树下安顿好，然后再继续寻找西索。于是当蝴蝶再次有反应的时候，他终于看到了自己的目标。此时西索正坐在不远处的一棵大树下休息，身边还围绕着不少血蝴蝶。小杰浑身颤动，他最终屏气凝神，决定在草丛后面静候时机，要等到西索对其他人下手的那一刻才行。而在小杰打算狩猎西索的时候，其他考生也在互相追逐着。长枪男本来想在溪水里洗洗脸，却不料一身钉子的吉塔赖虎忽然从水里冒了出来。长枪男正要跟吉塔赖虎动手，没想到远处一个端着狙击枪的女孩又阴惨惨地对着吉塔赖虎扣动了扳机。另一边，雷欧利也十分头疼，他本想独自行动，可是偏偏东巴阴魂不散地缠着他。东巴一路捂着肚子，表情痛苦地说自己闹肚子实在受不了了，恳求雷欧利医生施舍一点药给他吧，随后还给了雷欧利一个相当灿烂的微笑。但雷欧利才不上当呢，他表示东巴这种满肚子坏水的小人肯定是装的。然而当东巴再次捂住肚子痛苦的支吾，雷欧利又有些怀疑自己的结论。听着东巴肚子传出的声音，看着他不似作为的表情，好像还真的是闹肚子的症状，雷欧利的医生之魂燃烧了，最终答应给东巴找点药。不过作为交换条件，他需要知道自己抽到的246号考生的情报。东巴告诉雷欧利，这是彭斯的号码，彭斯特别擅长用药，喜欢设下陷阱然后守株待兔，如果找到他就一定注意风向还有脚下。雷欧利得到了满意的答复，就离东巴远远地蹲下，打开箱子找药。却不料这时考生索弥突然从背后偷袭过来，雷欧利虽然勉强躲开了袭击，但是药箱里的东西散落得到处都是。索弥养的猴子随后就突然窜了出来，抓住雷欧利的号码牌就跑。东巴这时才哈哈大笑，表示雷欧利中计了，其实他的猎物就是雷欧利，只是跟索弥互换了猎物号码而已，毕竟这样才更方便接近雷欧利。而且为了演得更逼真，东巴还牺牲自己真的吃坏了肚子。他随即抓起腹泻药吃了进去，还嘲笑雷欧利这个菜鸟，让他学着点，自己可是新人杀手东巴呀。雷欧利气得放下索弥不管，就追着东巴不放，就想锤死东巴解气，这让东巴觉得十分好笑，是索弥拿了你的号码牌呀。东巴笑话雷欧利太天真了，不知道猎人的团队合作能力最重要吗？结果话音刚落，东巴就被迎面出现的库拉皮卡一个袭击踢倒了。猎人团队合作确实重要，所以库拉皮卡邀请雷欧利和自己一起合作，两人第一个拿下的就是东巴。随后他们又开始围捕索弥，不过索弥那只猴子十分难缠，先是扑倒雷欧利，随后又去挑衅库拉皮卡，但库拉皮卡比雷欧利实力强多了，直接用小果子将小猴子从树上打了下来。现在猴子成了人质，就看索弥来不来救他了。果然索弥舍不得小猴子，在赶回来救援的时候，直接被雷欧利一根叉子钉在树上。库拉皮卡这边控制着小猴子，威胁他就把雷欧利的号码牌拿过来。小猴子原本还有些顽强，可看到索弥被揍得那么惨，竟一下对库拉皮卡咧嘴一笑，然后就瞬间叛变了。要知道索弥还有些得意，表示他家小可爱只听自己的指挥呢。库拉皮卡一声令下，小猴子就跑去旁边树洞拿出了雷欧利的号码牌，甚至还跳上了库拉皮卡的肩膀，亲昵地蹭来蹭去。看来库拉皮卡的俊美和实力真是连动物都无法抗拒啊。索弥也是呆住了，大骂猴子是叛徒。库拉皮卡和雷欧利随即将东巴和索弥吊在大树上，两人的号码牌自然都落入了雷欧利和库拉皮卡的手中。原来库拉皮卡的猎物就是东巴，要不然他也不会在最合适的时机出现，给东巴致命一击了。库拉皮卡其实在雷欧利被偷袭前就已经到了附近，之所以当时没有现身，就是想看看雷欧利能不能躲开索弥的袭击。如果雷欧利真的躲不开，库拉皮卡可能就不会和雷欧利作对啊。雷欧利听了也是心塞，我们的友情就这么经不起考验吗？虽然库拉皮卡已经完成了任务，他还是决定帮雷欧利拿下对手。不过小猴子这时却想追随库拉皮卡，库拉皮卡也是无奈，
这些小动物都是认强者为主，自己可不想成为猴子头头呢。于是他用胡萝卜加大棒把小猴子赶走，让小猴子以后不用再听人类的话了。小猴子一时间原本还有些迷茫，可看到边上的猴群一下子就开心地跳了过去，看样子他是真的把索米给忘了。这里好像在新版的剧情中，小猴子应该还是没有背叛索米的吧。另外，外来的猴子有这么容易被猴群接纳吗？西索这边一直在大树下待到黄昏，没想到他忽然咧嘴一笑，便语出惊人，让边上的人快点出来，再不出来我就过去找你了哟。小杰一下心神震荡，强忍着冲出去的本能，蹲在草丛里继续观察。眼看西索越来越近，他握着钓竿的手都要颤抖了。可就在他撑不住要冲出去的时候，却不料他不远处的草丛里站起来一个人，正是之前与吉塔赖苦或者说伊尔迷对战的长枪男。他一脸颓色，满头大汗，但还是震动长枪，表示希望与西索一战。他舞动长枪，气势如虹，可西索却丝毫不还手。西索表示，因为即便我不动手，你就会自己死去了，你身上的那个伤口可真是不浅呢。说着，长枪男果然软倒在地，不少血蝴蝶围着他翩翩飞舞。西索让长枪男还是放弃吧，结果长枪男却十分执着，他们毕亚努人就算死也要死在最强的人手下，所以他才拖着仅剩的一口气来找西索，让西索成全他。但西索只是淡淡的回答说自己对快死的人没啥兴趣。他随即就坐在刚被长枪男削出的树墩子上，看着眼前男人的生命力逐渐流失。长枪男最终还是拼尽全力挥枪刺向西索，没想到这时远处飞来无数钉子，直接把长枪男扎死了。吉塔赖库走过来表示，那人本来是他的猎物，只是不小心让他跑了。原来之前女狙击手本来想杀吉塔赖库，却一枪射中了长枪男，随后自己还死在了他的手中。吉塔赖库随即开始拔除脸上的钉子，在怪异的声响中，他终于恢复成了那个俊俏帅哥。这里也不明白伊尔迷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爱好，钉子扎在自己身上不疼吗？伊尔迷说自己已经得到六分了，他把女狙击手的牌子丢给西索，就自己用手挖了个坑，然后就要站在地下睡大头觉了。西索一个人枯坐到了深夜，一旁的小杰也等得手脚都麻木了，不知道西索还要傻坐到什么时候。好在这时西索终于决定行动了，他站在高处聚精会神，到处寻找猎物，这让他看到了雷欧利和库拉皮卡，这让他一下来了兴致。西索随后左右甩动手臂向前飞速奔跑，还一路舔着舌头，觉得很是可惜，似乎是想要对雷欧利和库拉皮卡下死手了。小杰在后面紧追不舍，一路恐惧中也带着兴奋，感觉自己终于找到机会了。他也不知道葛雷塔此时也正在一边看着他呢。终于小杰看到西索停了下来，可再看西索对面，小杰就不淡定了，他对面站着的人不是库拉皮卡和雷欧利吗？雷欧利和库拉皮卡这时也紧张异常，不明白为什么在这里碰到了这个杀神。小杰也开始纠结了，如果猎物是别人，他还能安静地看着西索对他们出手，可是猎物是自己最好的朋友，小杰怎么能袖手旁观呢？然而一旦出手，自己就暴露了。而就在小杰纠结的时候，西索终于开口说话了，自己现在还缺两点积分，问库拉皮卡和雷欧利能不能把号码主动交给自己。雷欧利一下非常激动，但库拉皮卡却开始冷静地交涉起来，表示雷欧利是东巴的目标，而东巴是自己的目标。这样看来，他手中的四张号码只有自己和索尼的，有是西索目标的嫌疑。他将那两张号牌拿给西索看，果然并不是西索的目标。库拉皮卡因此表示自己可以将索尼的号牌给西索，但是如果西索非要夺走更多的号牌，那自己就全力以赴。说着库拉皮卡亮出双截棍，摘掉棍子套以后，那竟然是一把双刀。而雷欧利随即也拿出小刀对着西索，西索见此突然嘿嘿笑了，他似乎没想到自己的猎物竟然和自己讲条件。不过西索对此倒是更加兴奋，他最终同意了交易的要求。库拉皮卡于是将索尼的号码牌插在树上，之后便跟着雷欧利一起退出西索的攻击范围。小杰这才长出了一口气，库拉皮卡果然是遇事冷静沉着，谁能想到他对着这个杀神竟然还敢讨价还价呢？在小杰忽然松下心神的时候，西索就颤抖起来，他真的激动坏了，没想到库拉皮卡和雷欧利几天没见就成长到了这个地步，当这样青涩的果实成熟该是有多美味啊。西索慢慢走过去捡起那张索尼的卡，他忽然感觉异常的失落。小杰这边原本正开心库拉皮卡两人脱险，却突然想起了一个问题，如果西索下次狩猎的目标又把号码主动给了他，那自己永远也没机会了呀。想到这里，小杰一下子就有点抓耳挠腮。可就在这时，一阵刺入骨髓的冰冷杀意瞬间袭击了小杰的全身，小杰再也拿不住鱼竿了，他抱着自己的全身都在颤抖，感觉再也待不下去了。此时树林里飞鸟全部被惊醒，其他动物也都躲起来瑟瑟发抖。小杰忍着强烈的心悸四处查看，终于发现了这一切的源头，正是浑身散发着尸骨杀气的西索。他被库拉皮卡和雷欧利的表现刺激，在强烈的兴奋中生出了强烈的失落，并最终酝酿出强烈的杀人的冲动。此时西索就好像闻到了新鲜血液的吸血鬼一样，渴望撕咬啃食他人的血和肉。
不过西索并没有放任这种杀气蔓延，他在极度的压抑自己，可能也是怕自己一不小心干掉了青色的果实吧。等小杰终于感觉到周围杀气平复了，再看看西索，他似乎已经筋疲力尽，只是毫无目的地向前走着。小杰起身艰难地迈开步伐，他还是决定继续跟在西索身后。他知道这是自己最后的机会了，不管西索动不动手，他都要采取行动。西索搂勾着身子缓慢向前行进着，小杰发现如果这样跟着西索，那西索再次找到目标的时候，自己还是只能处于被动，自己一定要比西索先到才行。于是他跳上树顶俯瞰四周，终于发现一个考生正向着西索走去。小杰找到了他们两个的中间点，在那里等候，按照他们的速度很快就会在自己面前相遇了。果然片刻之后，西索就看到了前面的考生，他一下子就恢复了精神，迅速冲过去想干掉他。西索现在可是太饥渴于杀戮了，而就是趁着这样的机会，小杰也当机立断，挥动钓竿勾走了西索身上的号码牌。西索只能看着这一幕发生，当西索杀了考生之后，还不由摸了摸胸口，这才确认自己的号码被人夺走了。他缓缓转向一边，正好看到了不远处的小杰。小杰也愣愣地看着西索，旋即才回过味，吓得头也不回地向森林中跑去。这里感觉新版关于西索的精神变化以及给人的冲击震撼感都更加强烈，果然还是技术进步的关系吧。此时小杰整个人都沉浸在成功拿到号码牌的兴奋中，结果走了没多远，却突然感到浑身一阵麻痹，发现自己好像无法控制自己的手脚了，因此直接栽倒在地，号码牌掉在地上，就这样被葛雷塔捡走了。葛雷塔也是耐心十足，到这时才终于下手，他收起了小杰和西索的号码牌，也十分佩服这个小男孩，刚才那一杆真的十分精彩。他告诉小杰，自己其实有7000多次机会将号码牌夺走，之所以没行动，也是因为被小杰挥杆的专注所感染嘛。葛雷塔谢谢小杰上次救了自己，也希望小杰以后在兴奋之余也要保持警惕，否则自己也会成为他人的盘中餐呢。此时小杰脖子上扎着葛雷塔的毒针，他浑身无力，只能看着葛雷塔离开。不过葛雷塔才没走出几步也倒下了，他也是太过兴奋，导致没能逃过西索的攻击。西索戴着葛雷塔的帽子，将葛雷塔夺走的号码牌都扔在了小杰面前，他十分喜欢这个有天赋的孩子。小杰隐藏自己气息的能力让西索都很难感觉到他的存在，就好像动物一样，永远知道如何将自己隐匿在大自然中。小杰既拥有野兽一样的直觉，也知道将自己的杀气融入对方的杀气中，这真的太让人叹为观止了。恰好葛雷塔就是西索的猎物，葛雷塔的号牌加上之前三张号牌，所以西索现在已经有6分了。他也乐得做好人，把自己的牌还给小杰，毕竟那是小杰自己凭借努力得到的。西索相信小杰再过几天就能恢复，他随即就准备离开了。没想到下一秒他就被小杰叫住了，小杰不吃嗟来之食，竟强忍着浑身麻痹站了起来，想要把号码牌还给西索。西索再次震惊了，他拒绝收下给出去的东西，他依然表示自己现在会让小杰继续好好活着，直到小杰成为值得杀的人为止。他随即就一拳把小杰打飞了，说等什么时候小杰也能这样揍自己一拳，他就同意小杰把牌子还回来，不然的话这号码牌就寄存在小杰这里吧。这时小杰的脸已经肿成了猪头，不过看着西索的眼神却依然坚毅，他在内心暗下决定，一定要把牌子还回去。我是黑白，下期见。